看这一题，他说假使啊 x 是介于这个之间的话，那么这个 sin 函数啊，它的最大最小值为何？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这个角度哈，我们就画个单位圆哈。这个角度从哪里呢？从这个30度，我这六分之派啊。哦，单位圆啊 ，sin 60度哈，是等于多少？哎 ，sin 30度了，这是二分之一。它绕过来，这个是120，我绕到这边来。哦，这整个是派呢，哦，这是三分之一派。哦，这60度对应到哪里呢？对应到二分之根号三，哦，这个是二分之根号三的，啊，这是二分之一了。啊，这是 sin 值嘛 ？sin 的话就从二分之一增加到，从二分之一增加到一了，再从一下降到二分之根号三。所以这个 y 哈，这个是 sin 啊，啊 y 等于 sin x 哈，它是介于小于等于一，啊大于等于多少？大于等于二分之一啊。所以它的最大值是一啊。啊，最小值是二分之一。